不只是拿来当护唇膏，我有时候也会把它当做一些唇部打底来使用。柔软的这一种很软的毛，我还带着它去看球赛，这么激动它也都没有掉哎、欸，我真的觉得很厉害。我没有用任何的夹子，它也是牢牢在我头上。这两款裤子呢，我都觉得非常的好搭，就是威尔图伊的欧尼裤就完成了我的这个心愿。嗨，我是爱丽丝，今天呢要跟大家分享12月的爱用品。没错，今年2022年已经来到最后一个月了。我发这支影片的时候，我不确定已经2023还是还在2022，不管怎么样，总之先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希望2023年呢大家都可以顺顺利利，心想事成，平安健康。因为我觉得这些事情真的是比什么都更重要，尤其是平安健康这件事情。好，那这一次呢也有一些生活上面的小物，我原本还在思考，想说我12月到底有用什么新东西，或者是一直在思考到底有什么东西很值得推荐。结果想一想，还真的是有一些东西耶。那如果想知道12月有哪一些我喜欢用的生活类型的居家小物啊，爱穿的十大配件等等的话，我们就接着看下去吧。影片正式开始前提醒大家，如果想看到更多即时新品美妆开箱、直播、旅游、穿搭、更多生活动态即时内容的话，记得去追踪我的 Instagram 跟 Facebook。 一开始我还是先把就是比较彩妆类型的东西先讲完好了。我这次呢总共是有两支唇彩，我先来讲这个 Bobbi Brown 的精致断光唇膏，就是我嘴巴上擦的这个颜色。我十二月非常非常的爱用它，我十一月的时候好像是喜欢用就是棕色土色的那一支，十二月我都在用这一支比较玫瑰色的。你们看到它已经凹下去了，它已经被我用到，就是整个就是已经我的嘴唇就是在涂的时候的形状了，它这样它已经是可以凹下去，是我涂唇膏的一个形状了，就知道我非常常用它。为什么？主要就是那个时候我觉得季节感，不管是整体妆容啊还是怎么样，我觉得搭配那个土色系的时候比较好看。但这个月呢，我觉得我希望有一个比较粉嫩的感觉，所以我都擦它。因为它这个颜色呢，其实搭任何的妆或者是衣服其实都适合的，因为它擦起来就是一个玫瑰色的唇彩，看起来就是气色很好，也蛮显白的，整个人的风格也不会给人家太强烈。所以这一支我觉得算是蛮适合大众，就是一般不知道选什么颜色唇彩的话，可以考虑这一支颜色，这一支唇彩颜色。我会在上字卡跟打在资讯栏里面，有兴趣的话都可以点开来看。 Bobbi Brown 的这个精致断光唇膏呢，我有非常详细的一些比对啊、介绍等等的，那我会把链接放在这边，有兴趣的可以去看看之前 Bobbi Brown 的这些唇彩的比对。我今天就不多讲了，只是我很喜欢这支颜色，所以我十二月非常常擦，常到就是真的就是已经用凹了。再来下一个也是唇部的，这个是雷欧玛的护唇膏。这支护唇膏呢，它就是很普通的一般的一支护唇膏，可是我很喜欢的地方是它不会过于厚重。像我的唇其实在冬天来说蛮干的，但是我又不喜欢嘴巴有很厚厚的一层，像是胶啊或者是很一些霜啊在我的唇上。因为我会喝东西，我会吃东西嘛，我会用吸管或者是杯子嘛，我就不喜欢上面沾的太多的感觉，或者是唇很油腻的感觉。我喜欢整体来说还是比较轻盈感的，像有一些油它比较薄的我就觉得还可以。我以前很爱，但近到后期就是可能你知道吗，喜好啊会随着你知道心情啊、季节啊改变什么的。我现在呢，我就比较喜欢用这一种护唇膏，因为我觉得这种护唇膏很方便，就是涂了一下它就有足够的滋润度，可是呢却不会很厚黏。我觉得这是我用起来觉得很喜欢的地方。而且它不只是拿来当护唇膏，我有时候也会把它当做一些唇部打底来使用，因为它的滋润度也够，所以我在擦这种比较偏雾面的效果的唇彩的时候呢，我都会先上护唇膏，先做一个简单的打底，后续上色呢也会比较好上。接下来是生活小物的部分，就是这个噔噔噔噔，是一双毛毛拖鞋。每到冬天呢，我就会想要入手就是这样子温暖的拖鞋。像我那一年去，前几年两年前吧，去
韩国的时候我就有买这个史努比的这个毛毛拖，就是我那时候想说冬天的时候可以穿，这个我还在穿。但是呢，我今年又想要再入手一双，所以我在东区逛街的时候呢，我就看到这一双毛毛拖了。这个店家他好像也是有网拍的，我会再把就是他的那个店家的名称放在资讯栏里面，有兴趣的话大家点开来看一下，因为他好像是有网拍跟店面实体店都有的样子。然后这一双我好像买690，对，然后呢尺寸是24.5，它有分蛮多尺寸的，然后有我这个棕色、黑色跟米色、米白色的颜色，大家都可以去，如果想要去店面的话可以去店面逛逛看，实际就是踩一下。然后我觉得它的整体来说重量算是适中，然后也蛮软的，踩起来也蛮软的。重点是这个毛，你们自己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我摸起来这个感觉，哦，很舒服，有没有？这个毛是柔软的，这一种很软的毛，所以你脚踩进去的时候是一个很舒服的感觉。然后它有分就是交叉的款式跟一字的款式，两条的那种一字款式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，看哪一个款式你比较喜欢。因为我试穿了就是两条一字的时候，我觉得比较容易滑，所以最后我还是选择了就是交叉的款式。那我喜欢棕色的颜色，所以我觉得穿起来很好看，很舒服。下一个呢是这个量杯制锁的杯子，那这个图案呢，大家有没有看到是爱丽丝？没错，就是他们这个系列的杯子，就是爱丽丝的图案系列。它除了有这个形状杯子之外呢，它还有那种手拿的类似马克杯形状的杯子。这个呢其实是他们寄给了我，就是之后要合作分享的。那我自己用了之后呢很喜欢，所以想说在这个影片爱用品影片跟大家分享，但是是他们没有要求，是我纯粹就是自己用了，其实真的觉得蛮不错的，来跟大家分享。那 IG 的那个合作贴文呢之后会上线，影片应该会比它早，所以大家到时候看到这支影片的时候，记得就是在回头未来有在我的 IG 上面看到的话，记得支持一下那个贴文。因为我觉得这个杯子，我一般来说我的吸管杯啊，这种吸管杯都是全塑胶的，所以那种全塑胶基本上就是冷水杯。就觉得塑胶的吸管杯我就觉得用起来还好，是用到他们这个之后发现这一款是有保冰跟保温的效果，内涂层呢是有做陶瓷涂层的，所以你在清洗方面啊算是非常非常的方便。那它保冰保温的效果呢，我觉得就是一般那样子啊，因为毕竟它不是像保温杯一样，你盖起来的时候算是基本上是全封住的，它还是有一个吸管可以透风的状况。那这个杯子的容量呢，不含杯盖的话好像是550ml， 以在外面你买杯咖啡一般大杯的尺寸都是可以装的。所以呢现在啊再折5元蛮多的耶，买下来买10杯就50块，你就可以再买一杯咖啡了，是我觉得蛮不错的一个选择。那加上我觉得现在大家就是用吸管喝啊，也比较方便，然后还有就是用吸管，我自己个人会比较容易多喝水。一般杯子的话可能觉得还好，但是用吸管的话真的是会增加喝水的意愿。那你会想说这，然后再来就是它这个杯子质感真的是很好，你摸到本人的时候你就觉得哇，原来这种环保杯、这种吸管杯的质感可以做到这么好啊。那你会想说这个拿出去如像手摇一样就是很容易弄丢，它其实也有做这种皮革杯套是可以让你就是这样子使用的。我那时候带出去用我觉得蛮方便的，它提把也是粗的，然后够稳，所以它也不太会有容易打翻啊或者是怎么样的状况。但是缺点就是啊，你看你套住之后我的图就不见了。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下，就是量杯制锁有没有你自己喜欢的杯子尺寸、颜色各这种的，它好像还有更大的尺寸吧，大家可以去看看。那总之呢，这个合作贴文呢会在1月初的时候上线，麻烦大家看到影片的时候记得再去帮我支持一下，我自己用了真的很喜欢，所以特别才放在爱用品跟大家分享。对，这是厂商没有要求的，我额外就是真的很喜欢才跟大家分享。生活小物分享完了，接下来是我们一些穿搭配件啊单品的部分。首先第一个就是我头上的这个帽子，
我在那个韩货的战利品啊代购的时候，我有分享这顶帽子。这一顶的话是我请那个李记他们去帮我代购的。如果大家想要知道的话，可以点这边连结去看一下之前的影片。因为今年特别的冷嘛，有时候你戴毛帽，你已经戴久了，就毛帽的型就是那几款。那我去年也比较热衷戴毛帽，今年呢，我觉得有贝雷帽这样子的型呢，会比较不一样，风格上面会比较不一样。然后呢，跟毛帽一样，它不会遮到我的视线的部分。像有时候大家会戴老帽、棒球帽嘛，我有时候还是会不习惯，就是视线这边有被挡住的感觉。我觉得像是毛帽、贝雷帽这一种的视线范围啊，这边都会非常非常的舒服。但是呢，它同时也是具有造型感以及保暖的效果。加上这一款的质量，我觉得戴起来非常的舒服欸。就算我现在是有刘海的状态，戴起来也是很好看齁。我在没有刘海的状况下戴，也不会觉得皮肤痒。因为我有戴过就是那种其实真的很便宜的贝雷帽，我也要说我不知道是因为价格的关系，但是我有戴那种100多块你也是买那种贝雷帽，它的材质就会摸起来比较薄，你就是这样子摸一单层就会知道它比较薄，然后它的毛会比较刺，所以我每次戴久之后呢，我都会要这样子抠我的耳朵，因为很痒，就是有接触到皮肤的这一节我都会很痒，会想去抓它，这是我戴比较久的时候会这个样子。可是这个贝雷帽呢，我戴一整天下来都不会觉得痒。它的尺寸呢也很符合我的头围大小，我戴这样子哦，我可以撑一整天，完全不会动也不会掉，就是你正常的一些动作啊，我还带着他去看球赛，这么激动他也都没有掉欸，我真的觉得很厉害。我没有用任何的夹子，他也是牢牢在我头上，所以我就是更爱这顶帽子了。然后他加上他一个小小的 logo， 算是低调了，但是呢却很有识别感。韩国的代购啊，或者是有朋友去韩国啊，可以去找寻一下这个牌子，可以考虑一下他们家贝雷帽。好像还有别的颜色吧，不止黑色，我有看那个 Alina 戴的是灰色，也非常非常的好看。最后呢，要来跟大家分享我12月非常爱穿的两条裤子，应该是三条，因为有一条是两个颜色，就是来自 Wear to E 的欧尼裤跟他们的重重裤。它虽然叫重重裤，可是它的本名呢，我会再把它上在字卡，然后以及底下资讯栏，我都会附上他们的连结。这两款裤子呢，我都觉得非常的好搭，因为我们上身很多时候是穿一些大件的大学 T 啊、毛衣啊或什么的。如果呢你上宽下宽，我觉得我还是想要露出一点，就是你知道线条感。所以如果我上面比较宽的话，我就希望我的腿部是有点线条感的，所以我才会搭比较贴腿的裤子。那像这两款呢，它都是做比较喇叭裤型的裤子，所以我觉得在这个季节的时候穿非常的好看。也非常的好搭。那重重裤呢，它的前面没有口袋，它就只有做后面的口袋而已。然后它是整件是黑色的这一种裤子，然后它的弹性非常的好，然后磅数也是偏厚一点点的。它的弹性呢是有一种让你的腿部竖起来的感觉，然后呢腰部是做全松紧的。我这边会再附上一些我实穿的图片啦，因为这些裤子的实穿我都有在 Wear to E 直播，甚至是我平常的穿搭 IG 限动都有跟大家分享过。所以有兴趣的话一定要去追踪我的 IG， 可以提早的看到一些穿搭单品的分享好吗？那这一件呢，它的裤子底部呢比较做不一样，它的开叉是做前开叉，以往都坐在侧边嘛或后面嘛，但是这个前开叉呢，我觉得在视觉感上面呢可以给你的脚步呢有个延伸的感觉，而且也可以露出你漂亮的鞋子。如果你今天刚好是穿一个很可爱很漂亮的短靴的话，也可以露得出来。那这件呢还是有缺点，缺点就是相对的对于臀部啊腿部的线条感会比较明显，如果你真的是很在意的人，对你来说就会是不够显瘦，
不够就是有遮缺点的感觉，但以我呢就是要有这样的视觉感才会显现出这个曲线。再来它的腹部呢，因为这边是比较贴身的嘛，所以呢如果你小腹比较明显的话呢，也会有比较明显的形状出现。这些呢也跟大家分享，就是看每个人在意不在意的点去做一个衡量，要不要入手这件裤子。再来这件裤子呢，我穿的尺寸是 L 号，我觉得 L 号的尺寸在我身上也就已经非常舒服了，因为它穿久其实也会再松一点，更符合你的身形，所以我觉得这一件不要拿大，就穿合身舒适刚好就好了。再来下一件呢，就是欧尼裤。欧尼裤的话呢，是也是喇叭裤，然后它有出了两个颜色，就是一个是原色的那一种牛仔蓝，再来一个就是黑色。它的缝线呢是跟它的那个裤子有比较明显的跳色感。我之前曾经有穿过，也是我包色，就是 M22 的宽裤，可是因为我大腿比较粗，所以我把一件直筒的宽裤呢穿成喇叭裤的感觉，就是因为我大腿比较粗，然后那件我比较有弹性，所以我大腿就把它撑起来了，相对的就是撑起来之后就缩下来变成宽裤，然后下面再有点散开来，视觉感就会觉得那一件像是喇叭裤，可是呢那一件其实穿起来应该是宽裤。这一件呢是给我穿起来就是喇叭裤，它是喇叭裤，穿起来还是喇叭裤，这种感觉真的很感动。就是你不用想说啊，我是不是买一件宽裤，我想要穿的就是直直的感觉，结果穿起来变成喇叭裤的感觉，然后我又找不到真正就是这种好看的喇叭裤，没有，就是威尔图伊的欧尼裤就完成了我的这个心愿。我这件弹性非常的好，我一样尺寸穿 L 号就可以了，因为我喜欢那个贴身贴腿合身的感觉。那有些人会在意就是胯宽码鞍的地方会比较明显，但我觉得这是没有办法的事情，因为这件裤型它的样子给人的感觉就是这个样子，它的版型设计就是这个样子。如果你真的很在意的话，这种类型的裤子你就可以直接 pass 跳过。那这一件裤子呢，我非常非常的喜欢，不管是长度、颜色、弹性各方面我都觉得太棒了。它的弹性非常的好，所以我就算是穿着一整天久坐久站都不会不舒服。但是我特别有觉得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们颜色的布料不一样，同样的尺寸，可是呢黑色的穿起来的身上感受呢会比较松一点，蓝色的裤子呢会比较合身一点。所以如果你觉得这个尺寸对你来说还是有一点刚好的话，你可以选择黑色这个颜色，实搭性非常非常的高，我出门穿就是穿它，然后因为又贴腿，然后又是牛仔裤，所以在于保暖度上面也是非常非常的好。就分享给大家我12月非常常穿的两款裤子，都是来自 Wear to Eat 的重重裤呢跟欧尼裤，就分享给大家。今天呢终于跟大家分享完我12月的爱用品了，凑一凑也真的是蛮多东西的，就是我不断在12月重复使用啊，然后呢着用的东西来跟大家分享。但我觉得像是裤子这一类啊，配件什么的，水壶啊，这个啊，杯子这种应该都还是会持续用到一月啦，然后一月也要过年了，新的一年有什么样的规划以及期许呢？我自己也还在思考这件事情，就是明年度的一些规划安排，跟有什么想要更进一步改变的，还是什么各方面的，这些我也都还在思考。总之呢，我今天分享的东西你有兴趣，或者你也喜欢，甚至是你想要跟我聊什么分享事情的话，都欢迎底下留言跟我说。今天影片都到这里，如果想看到更多即时新品美妆开箱、直播旅游、穿搭、更多生活动态、即时内容的话，记得去追踪我的 Instagram 跟 Facebook 哦。喜欢这支影片，记得帮这影片按个赞。任何问题，欢迎底下留言告诉我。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哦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还有全部通知，才不错过任何一支影片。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啦，拜拜！2022年最后一支爱用品，我们2023年继续。